Hello，大家早上好，我是丽丽。今天是我阳了的第3天，有可能也是第4天，因为可能第1天的时候不舒服，但也没有明确的发烧症状。今天呢，我感觉已经好了不少，继之前的2天发烧了1天1夜，反复发高烧。然后昨天下午去了一趟医院之后，医生给我打了一枚缓解全身酸痛的那个针，然后今天呢就感觉好多了。昨晚我敷了1夜的那个湿毛巾，然后就还好了，昨晚睡得比较好一点了。前天晚上呢，真的是一晚上没睡，翻来覆去，然后反复发高烧，很难受很难受。今天早上刚刚量了一下这个体温，大概是37度9这样子，热还是有点热的，但是没到发高烧的地步，发热的症状就是有的。现在呢，我已经到了第2个阶段。大家都说新冠肺炎感染了之后有2个阶段，一个阶段呢，前半部分就是发烧发热，反复发高烧，前面可能要站个2-3天的样子，后半部分呢就是第2个阶段，也就是咽喉肿痛、咳嗽，就是咳得特别的厉害，然后咽喉也特别的痛，你吞口水啊还是什么，只要一个吞咽的动作就有点像吞刀子。我感觉我就是到了第2个阶段，因为早上的时候我起床咳的我感觉我整个东西整个肺都要给我咳出来了，咳的时候我差点还吐了，就蹲在地上差点给我吐了，咳了2次可能因为我昨晚也没吃什么东西，不然真的就是要吐出来。然后今天的痰还比较多，所以应该是慢慢好转康复的阶段了。看我今天精神状态还可以吧，对吧？好了，那我等一下要多喝开水。接下来就是把昨天医生开的药再吃掉，差不多后面慢慢它就好了。只要不发烧就不用吃退烧药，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多喝温开水吧。对了，之前我有看到网上是说呀，当你咽喉特别肿痛的时候，有的人说是喝一点凉白开，就是凉的，不喝热的，然后就可以缓解。这个是真的吗？甚至还可以吃点雪糕，这个是真的吗？我比较好奇这个，可以的话我也去弄一点，因为我也想吃。整天喝温开水我都难受。好了，那这一期视频就先跟大家简单的交代到这里，希望大家今天能够吃好喝好，也希望大家能够身体健健康康的。我们下一期视频见，拜拜。